进来，请坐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午安，真欢喜，一期一期拢有咧进步。咱顶一期啊，八通个，起码搁甲看，要到两百个。所以大家有信心无？有。这就是咱啊，台湾民政府要积极的时代愈来愈接近。所以我要爱特别甲大家拜托，每一个人。家己拢有认同，啊！若大家拢有信心，转去阁鼓吹三五个，大家受信啊！咱这个训练，拢互不满好啊，好啊！啊！若安尼，足简单。我今天日我足欢喜啦！我伫楼下看到讲，咱以前咧受训啊，拢是老伙仔呢。即卖咧受训啊，拢是少年的呢。所以。咱所说啊，咱足感谢咱的秘书长啊，伊是咱台湾的一个光明灯啦，伊有予咱这个光明灯啊，老伙啊倒头前，即马少年的直直来，直直来，这就是咱台湾未来的希望。啊那，甲大家报告讲，依照法律啊，甲国际法，实际上大家已经上过啊国际班啊，大家也足清楚。我来问一两个问题，啊，大家来。探讨看卖，啊！秘书长常常讲，目睭大家客客，啊！我咧想讲吼，咱安尼啦吼，我出个问题，啊！你若举手，啊！我就请伊来答复一下。咱这是世界传播呢吼，所以。你若要伫世界上做一个记录，吼，你大家都去想啊，好，讲会把握这个机会。啊，第一个问题，满清政府哪会啊？当然，这个是用战争的方法，伊哪有可能把台湾啊挂予永久挂予啊日本啊天皇？这个观念，看倒一个同心被发表的，请你举手。后背啊，迄个。好，拜托拜托，啊，因为伊较早起吼，啊，请过来，快紧吼，请过来，来，
啊，秘书长，迄、那个院长，哦，啊，郭牧师，各位长官哦，啊，各位咱的同心哦，咱拢是学长学弟哈、哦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啊，小弟哈、哦，一只哈、哦，啊，来讲这个马关条约，伊这个原来就是，咱这是伊的土属地。啊，搁伫搁较进前，迄、那个清帝国，即、這个大臣叫毛长思，伊讲两遍。伊迄当阵，伫一九，无一八六七年，甲一八七一年，伊迄当阵就无承认咱台湾是伊的领土，对迄阵开始。陆陆续续，真侪即个、迄、那个案件吼，伊拢无承认咱是伊的子民吼。啊，对迄当阵嘛，迄个叫做战争吼，迄、那个就是迄、那个叫做甲午战争吼，爱拍输，爱怎甲咱台湾即、這个。这叫做土族地尔，啊，佫无成迄个殖民地，伊将挂予咱日本天皇的做伊的领土。啊，咱过去几百年来拢无要紧，咱拢无人有伫只甲咱承认，包括伫一八六七年的时阵，迄、那个南甲诸王伊都无甲咱承认啊。啊，咱迄当阵。嘛，真可惜，无领导人会当建立台湾的国家。啊，伫迄当阵了后，伊就甲午战争了，伊就挂予日本天皇啊。啊，日本天皇有按照这个万国公法、甲国际法，这有诶无？这法令吼，无啦，毋是啦，歹势啦。伊是，哦，做按照这来吼。啊，来伫咱遮实施皇民化，甲咱教育，吼、哦、有两摆皇令来，上尾是伫一九四五年四月初一，互咱会当有迄个参政权甲参政权，吼、哦，这是我学一出来，啊，甲咱的学长学弟吼，啊，报告，谢谢。啊，足好！我咧想，咱大家同心，应该百分之百拢会了解。我来阁出一个问题。啊，第二个问题就是讲，迄、那个习近平，哦，2009年十二月头十二左右吼，十二月十五啊，2009年十二月十五日，啊，习近平伫日本要透过啊，迄、那个伊个外交部啊，要去甲天皇见面，外交部无甲安排。伊全透过美国的关系，美国个安排去见天皇，啊，去甲天皇安怎讲？讲中国啊，啊，因中国啊，起码经济较好，啊，都较有钱啊，想要来买台湾啊。啊，天皇安怎讲？天皇讲吼，阮家属啊，阮家族啊，啊都无咧卖物件啦。啊，所以讲这个见面啊，差不多十外分钟就结束啊。我特别来提这个问题，和大家来发表，是安怎？习近平？
伊是啊，现在要接班的啊，中国的领导人，哪会要用这个方法来买台湾啊？您的想法是安怎？啊，你所了解来做一个介绍，看多一个东西要发表的，先举手。好，请。来来来，请出来出来。我袂记哦。因为哦，台湾是美国的占领地啦，啊，台湾是日本天皇的所有管地啦。啊，以前啊，1951年吼，1951年先吼，1951年以前啊吼，旧金山条约的时阵，啊，美国放弃台湾主权啦，所以台湾主权是唔是属于中华民国？哦，无放弃世界唔多国家，啊也。无放弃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台湾主权是台湾的啦，啊是美国的占领地啦，啊所以吼，所以这代志吼，拖到即马啦，拖到即马，啊即款啊咱这台湾民政府看会当，望美国吼，把这台湾主权放弃给咱安尼啦，我是要安尼尔啦。啊，佫有人要佫发表的无？来。各位大家好，其实这拢是咱台湾民政府啊吼，咱咧讲啊，向美国政府啊提出告诉，啊美国各庭法院啊吼，已经判决落来吼，咱咧讲诶，讲咱这个台湾属于是这个美国天皇，要美国的这个天皇的管辖下，啊属于迄个美国的这个军事这个占有地，所以这习近平为虾米伊得到消息啦，伊无安尼跟人紧做，无跟人来买，过来无机会啊，对不？啊所以咱大家啊真了解这个中国人啊，咱咧讲诶。伊从伊个智慧要用啥？习近平要接班，伊如果无甲台湾先买起来，无讲个好势，过来就歹处理啊。因为即个咱国际化，咱个迄个，比起中国讲个，台湾不用国际化，无得处理。所以国际化就会讲出来，吼、大家都爱知影讲，咱台湾民政府就是为遮来开始，爱来一步一步行入来。所以大家爱勇将来拍拼，来做就对，莫去哦，伊买起就对，谢谢。现在啦，咱林秘书长，因为伊所研究的迄、那个国际法、甲世界战争法、甲旧金山和平条约，足清楚，所以。因为去告美国政府，啊，美国啊，高等法院又判啊判决了后啦，南京军区的司令员、南京军区的司令员，甲一挂武汉大学的一些啊教授群去研究讲。美国的法院啊，高等法院有这个判决，啊，这个判决，依照国际法
战争法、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安尼，因为判决了后，台湾甲中国真正是田无沟、水无流。在这个情形之下，因研究了后发表出来，敢若单独台湾这张啦，敢若台湾咧讲台湾这啦，无咧讲啦，甲忽略掉了啦。其他啊有关的依照战争法、国际法。啊，像啊，圣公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有争端的这些领土来讲，伊拢有这啊说明啦。所以这点啊，也要甲大家啊补充。所以讲，大家会遐认真，啊会遐济人，大家搁交钱呢。啊，来吃受训，这就是咱的愿望。咱未来，咱执政，头啊，我也有讲过，愈来愈接近啦，啊，愈来愈接近啦，啊，车联牌。流氓政府啊，愈来愈紧张啦，所以真济个迄个设施哈，真济个要做计划啦，真济个要做迄个政策啊，咱拢一直看到嘛，啥物陆生诶来台，吼，迄是中国人咧。唔是陆生呢，中国人来遮咧读册，啊，都爱互伊健保啦。啊，真正讲，咱遮大家住地有去外国留学个住地也无，那有牙签一个好无？哦，感谢，啊，请你来讲。你来讲好不？来讲，您。我迄伫伫遐出事，无人看。好。哦，歹紧。有倒一个要讲，恁囝去外国读册，啊，伫迄个国家有啥物优待无？健保有啊无？无嘛吼。所以，咱会体会了。伊故意要用这个因素，甲中国人赶紧牵较济来，互恁以后较排斥你，愈济愈好。啊，这拢是啥物？拢伊个政策嘛。这啊，咱也足清楚。所以，咱大家爱认清啊。啊！咱流亡政府伊即马咧做啥物？咱大家看啊，足简单。驻美代表伊用啥？用啥物人？金溥聪啊！啊，若要国公，迄个是啥物人呢？我才知影，我无我以前我唔知影呢。我一个助教因大兄啦，迄阵啊做主任的时，啊一个助教，啊我迄个助教叫做金爽啦，金爽啦，啊这是事实的啊，啊我若唔知影，到最近才知影。所以，啊，所以要甲大家讲，大家啊，若有这个啊认识啊，
大家有这个信心，咱安尼搁直甲拼落。我看明年是咱积极的机会啦。啊，我看今天是因为简单吼，啊，我报告个车，啊，予大家我较好三顿去吼，我来已经三天啊吼，啊，我个车结束，啊，感谢啊大家啊来参与啊，希望大家两条代志一定爱做。第一，回去鼓吹身份证。第二，较少年的，认为这个人袂歹，赶紧叫来受训。感谢大家，谢谢啊，多谢哦，努力，好，好，大家结束。Kim。Get it!